Thank you, Jackie, for your wonderful dance. Now, please welcome Yu Fei, bring us Ming. 在世经. 谢谢文文. Thank you. Hello, 大家好, 我是雨菲, Eleanor. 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 悠悠鹿鸣，食野之苹，巧巧倩兮，美目盼兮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作为中国历史上第一部诗歌总集，《诗经》记载的经典名篇优美动人，流传千年，数不胜数。今天为大家带来诗朗诵《美哉诗经》。 有一种美，无需修饰，那是从心里流出来的长歌。河畔滩头，关关雎鸠的鸣唱声里，我们听见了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山野林地。 坎坷伐檀声里，我们看见一群袒露的脊背上迸发出的不假不色、胡取河三百一息的悲愤。旌旗呼啸处，我们听见了出征将士岂曰无衣与子同袍的怒吼。无论放浪。 还是婉约，无论高歌引吭，还是踱步吟额，听起来都是那样自然、真切、活脱、透明，纯粹的，就像远古的天空，无邪的，就像源头的河水。这，就是《诗经》。 有一种美，不会凋谢，那是盛开在一个民族血脉上的鲜花。3000多年前，在一个古老的国度里，我们没有留下姓氏的先民，将生活、爱情、劳动融进琴瑟，传于关中走廊、中原沃野、齐鲁大地、燕山脚下。 让散布在山间田野里的飞歌流韵蔓延成一条生生不息的歌的长河，这就是《诗经》。历史风吹过了无数的皇冠，吹散了无尽的繁华，却吹不断那一串串淡响的竹简，以及竹简上。 留下无数指纹的风景，3000年抛尸于灭，不变的还是那跳动着生命活力的人性之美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，这无与伦比的东方之美啊！美的河流，美的田野，美的天空，美的云彩。 更有美的人，美的情操，美的节奏，美的律动，在人类所有关于美的描绘中，《诗经》是最美的容貌。来吧，让我们沿着《诗三百》的诗行去踏青，去漂流，去追寻，去拾起尘封记忆中。 永远的歌，美哉，诗经。谢谢大家，Thank you。谢谢雨菲，金童。